验的是游击手，反手接得不错，一个弯头进到了手套 ，nice play。哇，这一次有一个漂亮的一个守备，虽然不用扑，不过反手去掌握这个球的弹跳。哇，棒子都打断了，要考验的是游击手，传一垒。虽然梁家荣用做一个飞扑没有扑到球，不过后面还有一个林晨飞，而且这传的距离是非常的远又很准啊。外角球出棒打进右边方向的滚地球扑下来，现在传给不会的投手，当时踩垒包 out。精彩的守备，一开始朱玉贤到内局上半就演出了一个精彩的内野守备。球林晨飞拦到了，传二垒，再传一垒 ，double play，nice play。这个呢，高国麟也只能够认啊。林晨飞拦下来，你可以抛给二垒，还有时间再传一垒。哇，这一球进了！哇，哇，这个是拦下来再传一垒 ，nice play。哇，吴东龙，好球哦，这一球！哇，这一球的守备接起来会不会太扯了一点？对，这个。吴栋的守备能力，我相信这个真的他做得到哦。